正义也许会迟到，但永远不会缺席。大家好，我是老 Z。案件开始前，请大家动动手指，帮老 Z 频道按个订阅或加入会员支持我们，十分感谢。社会上一直以来都有一种讨论：电玩、漫画、电影等大众文化究竟会影响这个社会多少？其中充满巧思及细腻的犯案手法，会不会诱发模仿犯罪呢？接着就跟着老 Z 回到案发那一天。台北101国际珠宝店竟遭劫上千万，世代钻戒趁乱跑，女大学翻译轮共犯，亲友来台接应潜逃，日本泰国也遭殃，韩国骗徒大胆犯罪以模仿漫画手法，到底怎么回事？来看这起跨国珠宝盗101劫钻案。台北101是世界知名建筑地标，2004年十二月落成，一直到2010年1月，都维持是世界最高的大楼。除了建筑本身记录辉煌，各国知名品牌也纷纷进驻。而在钻石界最红的广告词“钻石恒久远，一颗永流传”，来自知名品牌 De Beers， 也在2008年5月来台开设分店。美的东西要确定每一个角度都带得很完美。我在这边祝预祝他们在台北101的营运呢，就像我手上的钻石一样这么的美丽。知名珠宝品牌进驻世界级101大楼，保全相关措施想必有一定水准。时间来到2010年1月12日，各家深夜新闻头条跑马灯却是下午5点 ，DBS 珠宝遭窃，而且手法居然只是抢了就跑。高级珠宝店的门口竖起暂停营业的立牌，店员手抱着胸，垂头丧气。是掉了什么东西？你可以帮我找一下。那个男子他是说要帮他妹妹挑什么，结婚戒指啦。他挑了两个戒指，戴在手上试戴，趁店员不备的时候，他就夺门而出。当时嫌犯以一口破英语指定要看最大最好的钻戒，佯装要帮妹妹挑婚戒，试戴两个大钻戒，分别4.13克拉，价值1000多万元，2.2克拉，180多万。看完之后，就假装戴到手上，要这样看一看漂不漂亮。所以当他手上戴了很多的时候，他会又叫店员去说我要看那个，看那个。同时间，那个店里面的那个电话也响了，就突然之间那个店里面一阵忙碌，拿东西的拿东西，接电话的接电话，讲话的讲话。他就趁这个时候呢，他就戴着戒指，然后一路往门口去走。嫌犯抢了钻戒就跑，从店家的安全门这边冲出来，从天桥上一路往君悦方向逃逸。嫌犯从逃往君悦的这个天桥下来之后呢，不管是要搭捷运或者是搭公车，逃逸的交通工具非常多。就是说，在 De Beers 这个办公室里面，他都会摸一些指纹，这些指纹我们也采下来，在台湾比对是没有的。101大楼珠宝遭劫，这是从来没有发生过的事，嫌犯居然还轻易脱逃，震惊社会。问题是连指纹 DNA 都没有资料，该怎么办下去呢？所幸店员指证案发当时还有一个关键共犯。我喜欢花多少钱请你帮他做翻译？他怎么跟你搭讪的？你有看到那些珠宝吗？你不觉得他怪怪的？现年23岁的黄姓女子被移送往台北地检署进行复讯时，低着头不发一语，好心帮人却成了共犯，即使不知情，但也涉嫌触法。检察官虽然是无保释回，但限制出境，等于将他列为被告。如果你不是无辜的话，为什么会被检察官限制出境？可不可以跟大家说明一下，您跟这个嫌犯认不认识？的确很难让人相信，因为当时两人是一起走上电梯，嫌犯戴墨镜，年约30到40岁。而黄姓女子穿着入时，还刚从大学的外文系毕业，准备申请国外大学的建筑设计方面研究所，却被检方限制出境。家人很心疼女儿，尤其是妈妈，讲到哽咽落泪。是觉得说，我们常常这样说要帮助人家，可是得到的结果。黄姓女子父亲是当地的邻长，常教他们要热心助人。只不过黄姓女子到底只是单纯的帮忙翻译，还是有利益交换，都会成为他是否被定罪的依据。涉案的黄姓女大生供称，当年是在一楼被嫌犯搭讪，
对方说了一口深色的英文，还说自己是日本人，请他到四楼小酒馆吃饭，接着就请他帮忙翻译买钻戒，没想到居然反替歹徒助攻。现在回忆才发现好几个地方其实都不太对劲。嫌犯的女大生来到一间小酒馆，还点了酒来喝，两人相谈甚欢。不过当对方开口说话，女大生总觉得哪里怪怪的。女大生是说她长得像日本人，那个口音像韩国人。我们锁定的是韩国人、日本人，或是说中国的朝鲜人，因为她那个都讲的就是有韩腔的中文，或是说有韩腔的日文或英文等等。而在这之前，女学生曾经问过对方，你是来自 Tokyo 还是来自 Osaka？ 男子似乎对 Osaka 这个词感到有点不解。当时女学生虽然有感觉到异状，但是却没有警觉到对方意图不轨。那女生以为说她今天碰到了一段异国的恋情，还是说那个友谊可以邂逅那个来自于日韩的人这样，所以她心房就松懈下来。我们只能够依据店员的说法，因为他的确是陪同这一个嫌犯从整个上楼梯去小酒馆吃饭，再来宝石店采购，都是在一起的，而且感觉上有说有笑。警方调来监视器跟通联，证明了女大生的说辞只是被利用了台湾人的热情替嫌犯背了黑锅，而且他还熟知心理学的技巧，因为犯案前两个小时他就曾单独去过珠宝店，一切都是布局。讨价还价没有谈成就离开了。好，那事实上他进去应该是也是故意让店员对他有印象，然后放松戒心。他是想要买的客人，后面再来他就是想要买，只是价格上面有需要 bargain， 需要讨价还价。当年101大楼里的监视器像素还非常的差，加上嫌犯还戴着墨镜，根本无法放大检视长相。警方也去外国人可能会去的旅馆、三温暖等等查访，但你要查谁、长什么样都不知道，侦办陷入了泥沼。此时，台北市刑大的大队长收到来自日本的消息。这个月6号的日本 NHK 新闻台报道，一名年约40岁亚洲人，在去年12月31号傍晚6点多，用破英文请当地一名日本妹充当翻译，到东京新宿的一家百货公司名牌钻戒专柜抢劫4枚钻戒。总价值约日币1500万。日本三月百货钻戒案，嫌犯作案之前3小时没有戴墨镜的影像曝光，他神情自若，在百货公司里闲晃，像是一个观光客。他日本那一次呢，还更激烈的是，他珠宝要带走的时候，因为店员有把他叫住，所以他甚至还突然之间从怀里面拿一把手枪，他就把枪拿出来 ，Don't move。之后店员都不敢追了，所以他在镜头里面现在看出来他是夺门而出，之后后面没有追兵的。两起案件比一比，两个人都是同款墨镜，年龄相近，同样穿着深色衣裤。经由台湾陪同嫌犯买钻戒的黄姓女子指认，应该就是同一人。看起来是很近似的啊，但手法是完全一样啊，也是在百货公司附近啊搭讪一名女孩子啊，然后到这个珠宝店里面。连续犯下两国抢案，更让这墨镜男受到瞩目。刑事局主动联系日本警方，希望能有相关资料可供追查。没想到警视厅也是毫无头绪。但有人注意到这起犯罪手法，跟一部日本知名漫画《诈欺猎人》第5集的宝石诈欺案如出一辙。女大生逛街被中年男子搭讪，要求帮忙挑礼物，结果男子挑钻戒时借口到阳光下看宝石，离开店门就没再回来。漫画跟印尼钻戒案歹徒都以挑选礼物为由，趁着试戴钻戒扬长而去，而且都挑选单纯女性犯案。漫画里女子要赔偿珠宝店损失，而101钻戒案黄姓女子则被列为诈欺共犯。蛮压抑，就是说跟漫画的内容是完全一模一样。这个嫌犯来有看过这套漫画的可能性应该是非常高。漫画之桥段也曾被日剧《诈欺花美男》演出过，更具有真实感。再反观台日两起抢案，根本就是模仿犯罪。通报国际刑警组织后，还发现第一个受害的国家其实是泰国。他在泰国的时候，在曼谷的那条宝石街，他也是看了，然后搭讪到了一个年轻的泰国的一个女性，也是说他要买宝石送给他的姐姐、妹妹之类的。
那在泰国的比较惊险是后面有人追出去，而且是泰国人店员骑着摩托车追出去啊，那他狂奔，因为他看过地形了，所以他跑到一个巷子之后翻了一个矮墙过去，那骑摩托车的人没有追上，所以他跑翻过去之后马上搭了计程车就跑了，就先跑掉了。他从八月份在泰国犯完案之后回到了首尔，那回到首尔之后把这些钱花了差不多了之后，他又跑到日本去。即便知道他在三个国家的手法，身份依旧毫无所惜，每个被骗的女性都只是单纯的好心帮忙。而这回在台湾闹大了，新闻台不断24小时轮播，但对警方来说最大问题是嫌犯还在国内吗？此时一名侦查队员注意到有一名观光客报案求助，有那么一点不对劲。他说他的朋友帮他保管护照，他们在一起去玩，因为他怕护照掉了，韩国同仁说你就把护照放在我身上，我帮你保管。然后过一会儿那个朋友就不见了，护照遗失又是韩国，就跟我们当时在办当时的这些对象韩国、日本跟朝鲜人这一个目标上是有关联的，所以我们专案小组透过国际科去查，的确这个人已经出境了。台北101000万钻石劫案，韩国籍歹徒得手两天后就大从桃园机场出境，纵然当时机场贴满他的照片，航空警察还拿照片在旅客通关处一个个比对，最后还是让他溜了。我们的事后看他们两个照片应该是基本上是有一些相似程度在了，所以两个国家的海关的查验人员都没有发现这本护照照片跟本人不是同一个人。好不容易出现了线索，刑事局立刻去采集墨镜男机场相关影像及通联记录，送到韩国比对，终于确认拿护照跟偷珠宝的的确是同一个人，叫郑永熙，而护照遗失的友人叫金在旭，这才发现两人根本是一伙的。而钻石呢，居然还有第三名共犯祖贤的妻子赵声音。郑永熙负责抢钻石，女嫌犯在机场等候带钻石出境，郑永熙再拿金在旭护照出境，金在旭再用临时签证离开台湾，一票人就这么逃之夭夭。而且第一时间不报案，却在钻石大道拿他护照出境之后2小时才找上警察，似乎有意为歹徒争取时间。由于当时没有证据，只好让金在旭离境。不过刑事局国际科立刻透过管道把金在旭的资料提供给南韩警方追查，约谈他到案，终于突破心防，坦承两男一女组成强盗集团。根据我们的研判，那个他的同乡被他叫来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猜想是因为这个嫌犯他本身认为他的名字他的身份可能已经曝光了，所以他不敢用他自己的身份去过海关。过海关如果被拦下来，真的被拦下来的话，那钻石也在我身上，所以会被人赃俱获。这个他的太太来台湾，甚至没有出机场，1点多到台湾来，2点多从海关出来之后汇合了，5点多就直接从机场就离境了。韩国警方依据台湾提供的线索发动抓人，郑姓嫌犯为了躲避警方查缉，在首尔、江原道、釜山等地流窜，最后终于落网。2001年2月27日，韩国新闻报道郑永熙等人被警方缉捕到案，他在韩国有窃盗、暴力犯罪等前科，由于他好赌，欠下10亿韩元的债务，回国把珠宝贱卖还债，还持续作奸犯科。逃亡的期间，他还有因为另外其他的案件，他买了电击棒、买了刀子去强盗人家，所以连这一部分他一并也给他处理了。还有犯其他的强盗抢夺罪、恐吓取财罪，所以他犯了不少罪。刑事局警方公布监视器画面，发现主嫌郑永喜1月12号上午11点入境台湾，当天下午2点到台北101大楼勘查地形，锁定珠宝专柜之后，诱骗台湾黄姓女学生帮他翻译。两个人一起坐在 VIP 室挑钻戒，郑永喜抢走钻石之后骑脚踏车逃逸，接着共犯金在旭13号入境台湾，提供自己的护照协助郑永喜在14号出境，当天还有另外一名女共犯来台接应。
他就是赵声音，打扮时髦，年纪很轻，被航站监视器拍下身影，才入境台湾四个小时，随即和郑永喜又搭机返回韩国。而另外一名共犯金在旭补办护照之后，1月15号也离开台湾，三个人共同计谋抢案，得手的钻石已经全部销赃贱卖，包含台湾的两颗，泰国的1、2、3颗，加上日本的4颗，加起来大概是将近10亿韩元。但是范闲因为他欠了很多债，所以他去见完价之后都以很低价格，大概将近1亿韩元左右就把他卖掉了。珠宝追不回来，虽然也在意料之中，但刑责总该好好清算了吧？没想到韩国警方却认定友人金在旭跟妻子赵声音完全不知情，单纯只是被利用，仅仅起诉郑永熙一个人。他的太太是说，他先生叫他来。叫他来是说，他现在在出差在台湾，那再请他来玩，啊，甚至不要买一个包包啊。跟他来说，因为事业不顺利，公司临时发生状况，所以他必须要离开了。所以他太太很生气啊，啊，没办法，就是这样，所以就在机场这样一起就回去了。引渡基本上是需要引渡法的，台湾跟韩国之间没有签任何引渡协议。因此，一切罪行都由韩国审理。至于台湾这一名无辜的女大生呢？他把那个女生当替死鬼，那女孩子后来牵扯到了4月份，从1月份到4月份，她才解除出境，她才不是犯罪嫌疑人。女大生最后获不起诉处分，一场异国邂逅帮助外国人，没想到当时却被移送法办，只能说防人之心不可无。以上就是今天的故事。郑永熙不但运用漫画犯罪手法，还细腻掌握了人心，横行三个语言不通的国家。相较其他跨国犯罪都是集体合作居多，他是不是算法天赋用错地方了呢？欢迎有想法的小伙伴在底下留言一起讨论。我是老 Z， 我们下期见。